哎呦，看一下那车怎么跑这公这神殿。为什么我上不了横幅啊？横幅，你横幅被锁了。对啊，那个被锁到底有什么问题？是没有韩服手机吗？还是怎样？那猪改过的啊。完全不会翻欸，完全不会翻车，啊不，他完全不会翻猪。53，还可以啊，速度。断台。打投票，接一个逆向转。太神啦！哼，第二圈50欸。到底什么奇怪的速度啊？我很怀疑我到底有没有带飞虫。有啊，我带啊。你说他起跑真的长这么慢，那起跑也长得太慢了吧？感觉好慢，哦，跑这尾流图就舒服多了，真的，跑起来比那个那些蓝图跑起来舒服多了。蓝吗？有蓝吗？有。我觉得这台比毛笔烦多了，反正毛笔只是体积小，这一台是从外形上就是嘲讽。跑猪猪飞桥吗？看 CB 抽不抽得到猪猪图啊？不是，我在讲什么？看 CB 抽不抽得到这种图啊？啊，对了，顺便提醒一下哈，明天不会开，然后后天礼拜五会开嘛？韩服跑再跑个几场？对啊，有工伤，礼拜五一样是极速领域。
好爽啊，跟那一组大腿队友。才怪。韩服不能飞桥啦，现在我昨天你这样讲，昨天我才想起来，我昨天飞桥撞到树，超傻眼。不敢玩还愿啊，很恐怖啊。我靠，这图你感觉跑起来很猛啊，这铺满。突然跑这图很屌，三十页。三十，这初级不烂哎，比我想象中屌。我本来以为改会很浪费，就感觉还是可以玩啊。但肯定没有一线车强，那也还可以玩啊。哎，屌！哎。太神啦！我看他这猪怎么跳，飞天猪，回转飞天猪，太神啦！有啊，我不是一直在存钱吗？我把 CP 的分数一直存进来啊，一直存到我账号里面啊。他要给我过，人真好。哎，空气怎么断线了？哎，它可以好贴哦。那个毛笔一样是没有车头的，二一。他的车头应该就鼻子吧？我能想出来，他最靠、最像车头的东西就是鼻子了。
太神啦，猪猪！超级稳，啊，我忘记改键了，然后按下怎么没反应，忘记改了。那台车是神话吗？不是，神话是那个胡子车，还没出。有。可以耶，太秀啦，太秀啦，阿宝，太秀啦！为什么我屁股不会喷火？我也不知道，喷火不就变培根了吗？不能喷了。这游戏还是有小朋友在玩的、啊，我喷的就，我对小朋友造成心理阴影了。耶、yeah ！要不要约人秀打一下？也不是不行啊。不过我有看人秀那一天跟他打人秀，感觉就是在练习而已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包哥。我的 No Live 直播时间从这个月开始正式改为8点到11点喽，日期则是一样为每周的1、3、5、6啊。大家要牢记直播时间哦，记得来 No Live 找我玩哦。